曾经不是喜欢我的吗？啊！还有这手串，还记得吗？好了。唱这么半天，看来手是真笨呢。你才笨呢！摸摸这个地方，我特意加了一个同心结。同心结？我不懂，这是何意啊？你自己猜。我从别院拾回来以后，日日戴在手上，时刻提醒自己。我的妹妹还活着，我一定要找到她，我也从未放弃过寻找她。妹妹，我们错过了太久，回到我的身边吧。我已经从过去走出来了，你也最好可以走出来。你就这么想走？你又想如何？妹妹，我想娶你。你为什么总是这样？之前就对我伪装，现在又掠夺我的一切。曾经不是喜欢我的吗？啊！我们一起度过了最艰难的日子，彼此陪伴，不离不弃。难道你是有喜欢的人吗？罗深渊，我就知道，这个罗深渊一个个之名，天天在你面前晃悠晃悠。怕是早就对你起了龌龊之心吧？不许你这么说我三哥！你就这么护着他？因为我喜欢他。你敢再说一次？姨宁姐姐，姨宁姐姐，你。